位小朋友大家好，预防剩余治疗，请小朋友在上完厕所之后、游戏之后、吃东西之前记得洗手哦。好啦，没有啦，今天要来教你们一首歌曲，叫做 Aesthetic。然后顺便跟同学们讲，我知道上周有些同学，我那个加分小任务康长蜜的部分，很开心有些同学真的有就是尽力去唱。我觉得不管今天不管你唱的好还是不好，我觉得只要你肯开口唱都是好。对我而言，只要你肯开口唱，我觉得就达到我想要你们的做的目的了。那要说，因为这些歌曲说实在的，你们可能不常听。像这么说吧，有些同学对于某些中文歌你很常听，因为你一直洗脑，然后而且你洗脑的次数绝对不会只有一天。对，所以如果同学们你们以后真的有兴趣想要继续精进英文的话，我会建议你们，就是这是其中一个方法，就是透过歌曲学英文。好，那今天要讲的这首歌呢，它是，我们先来聊聊 aesthetic 这个字。 aesthetic 它可以做形容词跟名词，比较难念，我们一起念一次 aesthetic aesthetic。 这个字呢，它做形容词用的时候叫做美学的、艺术的、有审美观的。那如果它做名词用的话呢，是美学、美学标准、审美观等等。那这首歌呢，它其实是出自日剧，有一部日剧叫《一龙》的插曲。那聊聊《一龙》这部剧吧。《一龙》这部剧呢，它是由乃木坂太郎原作同名漫画电视剧。它是描述呢，天才外科医师朝田龙太郎和他的医疗团队 Team Dragon 不畏强权和腐败的医疗体系共同拯救病患。那我会觉得其实 aesthetic 这个字齁，我们也可以把它想成是一个价值观的概念。那如果是这个概念之下呢，我觉得这部剧带给我的感觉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价值观，但是你在团体之中你能够找到那个价值观相似跟你差不多，然后你可以愿意值得跟随，他是值得跟随的人，你愿意跟随他的那个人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小螺丝钉，对。那你如果可以找到一个跟你价值观相似的主管，那我们在未来的像一个班级里面，如果你找到跟你相似观一样的老师，你会愿意想要跟他学习，这是很重要，这也是最重要的事情。好，再来我要跟你们聊聊日本人唱英文歌哦。这首歌其实是由一位日本歌手叫做关山蓝果唱的。那我们对日本人讲英文的一般的感觉都是他们会讲英文吗？我不知道，我可能有些同学，其实你们会发现，其实英文跟日文有些地方有点像。举例来说，牛奶我们英文都知道叫做什么 milk， 恐龙我们都知道英文叫做 dragon， 但是不要怀疑，后面这边就是他们日本人讲的牛奶叫做米鲁库，然后恐龙叫做德拉贡。对，好，那我只是讲那么多，其实只是想说，其实日本人他们的发音上面有些部分哦，有些部分他们其实因为他们日文的发音的关系，所以他们在念英文的时候有一定的困难度在，他们没有无声的音，他们没有那个 k 的音，所以他们会自动在后面加一个母音。那日本人其实他们都可以克服自己语言上原本就有的这个因素，去把日文歌唱得这么好听的话，那我们中文没有这个因素，我相信你们一定也可以。好，那首先呢，我们先来听听看这首歌。想一下要用哪一个，这个吧。听听看，我们先让你们空耳听听看好了。
耳听完了，不知道你们听的感觉怎么样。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学咯。跟之前一样，我会把歌词里面的一些比较需要比较特别的单字抓出来看齁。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这里来一起念一次，渴望叫做 long for long for。 好，再来日夜，你也可以说是一整天啦，对，花束不见了，你也可以说是一整，就是日日夜夜一整天，叫做 day and in dream day and in dream。它其实就等于我们另外一个片语，念一次哦， day and night day and night。 好，接下来是指引某人向前行，念一次， lead one's way。 这边改一下让你们看得比较懂， SB 的意思就是 somebody， SB 的意思是 somebody。 好，念一次哦， lead one's way。好，来，这句话我们念一次哈。ing 的话就是现在式啦。好，准备咯。Longing for you, day and in dream. I'm hoping you're here and leading my way. All right, 两句一起念咯。Longing for you,Day and in dream, I'm hoping you're here and leading my way. 中意在下面哦，盼望着你白天与夜梦中，我期盼着你在我身边，指引着我向前。好，再来。我把这个先删掉。好，第二句，首先我们看单字，带领的部分念一次 steer steer。 任何时候我们叫做 anytime anytime。 好，这句我们来念一次咯。You steer my road anytime I need. If you walk away, I will follow you. 好，两句一起咯。You steer my road anytime I need. If you walk away,I will follow you. 好，中译的意思，中文意思是，你总在我需要时引领着我，如果你离开了，我将会跟随着你。好，再来是副歌哦。副歌的话其实比较多单字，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单字的部分。首先是神圣的，念一次 sacred sacred。 再来是礼物 gift gift。 好，再来呢是 give 的过去式，也是给予的意思哦， gave gave。再来是爱慕虚荣，叫做 van van。 接下来是成功 succeed succeed。 接下来珍贵的 precious precious。 接下来是灵魂 soulso。 好，整句我们来练习看看咯。 Trying my life with your sacred gifts you gave to me。
I won't vain and succeeded as your precious soul. Trying my life with your sacred gift you gave to me. I won't vain and succeeded as your precious soul.好，这句话的意思是，尽我一生期待着你赠予我的神圣礼物，我向你高贵的灵魂看齐，即使功成名就也不自负。好，最后的 B 段，先看一下我们的那个单字的部分，走过念一次 walk through walk through。再来，整个世界 ，all of the world，all of the world， 它也可以说是 all around the world，all around the world。再来是金星，我们念一次 Venus， 它也是女神维纳斯啦，所以你们听起来好像很像维纳斯，对 ，Venus。好，再来是暗淡的，念一次 dim dim。 最后是天空 sky sky。 好的，那我们来把整句念一次咯，一样我们就分三个啦，先分三个，来开始咯。 Holding your hand andI'm walking through the all of the world. Carrying your wish. 这边记得有 ing 的音哦。Carrying your wish. Like the Venus in the dim sky. 好，三句比较难，我们再一起念一次哦。Holding your hand, and I'm walking through the all of the world, carrying your wish like the Venus in the dim sky. 这句话的意思是说，紧握着你的手，在暗淡的天空中，紧拥着你如金星般闪耀的梦想，将足迹遍布整个世界。好，这一首其实歌词比较少哦，它后面重复也是再重复念一次，所以我们再把整首歌念一次，我们就要跟它一起唱咯。准备好了吗？ Longing for you, day and in dream.I'm hoping you're here and leading my way. You steer my road anytime I need. If you walk away, I will follow you.Trying my life with your sacred gifts you gave to me. I won't vain and succeeded as your precious soul. Holding your hand.And I'm walking through the all of the world. Carrying your wish
like the Venus in the dim sky.好，然后他第二次副歌的前面，他其实前面他没有，他前面这边他都没有在唱，他就直接用嗯带过去。好，我们现在来跟着歌曲来念，来一起唱一次咯。等下就是跟着旋律一起，嗯、就可以了哦。旋律是这边的，副歌准备。好，一样，这首歌如果你能够跟着一起唱的话，这首歌跟上一首歌的，就是跟上一首康唐蜜的 PPT， 我都会放到我的云端硬碟，再连到联络簿上面去。那一样哈，如果同学们有唱歌来给我的话呢，除了让我做就是期末的一个成果之外，也是让各位同学们，就是你们可以留个记录，你们自己曾经唱过这些歌。好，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边。好，希望各位同学呢，可以多练习这两首歌。那我相信有一天你们的英文也会一样厉害的。好，那我们下次见。下一次的话，我们这礼拜还有最后一首歌，敬请期待。